的，菜多多的，还有什么什么，反正它有很多的东西啊，大家自己看一下规格啊。哎，于老师好，于老师好。哎，您坐这儿。对。他还没带那个。您需要先带个麦，对。于老师已经来到了现场啊，今天晚上两位于老师。十分钟吧，20分钟啊。啊。我剩下就是你的。您还是在比较好。来，那今天晚上呢，大家期待已久的于老师啊，和另外一位于老师已经来到了现场。今天晚上于老师的书也已经给大家在右下角这个链接已经上了。我们今天晚上呢会聊一些关于中国节气啊方面的一些知识。然后因为于老师他自己对于国学这方面研究很深，大家有任何想问的问题，评论区可以自动提问。OK， 欢迎于老师，请坐。于老师请，到底哪个于老师也没搞清楚。两个于老师都得请，咋还吃醋呢？这是真正的于老师。没有没有没有，那对这个也是真正的。我是属于套了一个于老师的抬头。啊，请坐。好，来来来，于世纯老师，有多少人知道于世纯老师的？刚才应该有一些人在我那个平台上听我跟于老师聊了半天了。嗯，对。那今天呢？完了，让我特别生气的是什么呢？他们说。啊，老头，你不要聊了啊！赶快让于老师跟冬雨回去聊，说你聊的特没劲，我们不想听了。这只能说明观众通过这种方法成功的激起了于老师的这个好胜心。嗯啊，于老师一会儿会在这儿再次发挥。对，所以我必须坐在这儿啊，就让你们聊不痛快。这就是你就中计了，大家就是想让你别走啊。那今天晚上那个于老师来到了，对，您一会儿在这儿可以看到两个屏幕是观众的。现在同期有17万人在上面，对，一会儿就会到20-30万人。嗯，然后做好心理准备，对你的各种攻击。明白，好的，主要就是为什么你比于老师长得年轻啊？都是因为他确实比我年轻，也确实年轻，他比我年轻了60岁。老师，对啊，对对。我没当过你老师，这个不行。你现在你写的书，我认为你是我的老师。嗯。对，但是呢，确实我是你的师兄，这件事情是不能否认的啊。对，哪怕我再无能，你也不能否认我是师兄这个事实。没有，因为不是刚才讲的吗？王毅是我老师啊，他是教过我英语啊，对吧？啊，我说王毅是我老师。对，王毅是我的同班同学。对，嗯，对，是一个特别能力特别强的一个女性老师。嗯，思想也非常的敏锐，对，后来居然教过他，对，去美国好像读教育学了嘛，对，反正我同学教过你，就算我教过你了，对对对，是啊，就是还是从中国，尽管我的英语水平，从传统的角度，他，那你就是我老师嘛，嗯，啊，别说这么高，我还不想当你老师呢，两个好吧，两个男人越聊越起劲啊，让我一时间，下面我把主动权交给我们可爱的冬雨慧老师，哦。我要继续把主动权还给于老师了，因为于老师呢，刚才在您直播间聊了很久，但是现在直播间我们还有很多新朋友进来，所以趁着这个机会，于老师先帮他介绍一下于老师。嗯，对对对，那我就先把于世纯老师给推出来。于世纯老师呢是在北大中文系跟我住在过同一个楼，北大32楼，他住在302，我住在232，嗯，就是一个在东头，一个在西头，302是在北大那栋楼的东头，嗯。君住长江头，我住长江尾，中日四郡不建军，共饮厕所水。好，这个北大中文系呢出了一些人才，对，很多的人是吧？上次来的刘正云老师也是，嗯，就是这个，但是北大中文系通常不出思想家，嗯，对，所以于世纯老师是我见过的北大中文系，就是有着非常丰富的思想思考能力的人。就我叫他思想家有点不太合适啊，是对对对对，这个现在，我们还是诗人，北大还是听说思想家挺害怕的，对，没错，你就算了，你就是思考家吧，嗯，对对对，那个所以有些书写的非常的不错，他最近写的几本，原来他写的书什么大国小民啊，是吧？嗯，对，大明小国，对，对我当时他跟我的渊源，其实我们在北大不认识，跟我的渊源是因为他写了大明小国以后，我读完以后，我写了一个读书笔记，嗯，放在了我的那个平台上面，他看到了以后，后来的他出的书他就寄给我，完了我后来发现他这个胸怀越来越广阔，嗯，思维越来越敏捷，嗯，关键是就是说心态越来越平和，嗯，给大家写的东西到最后越来越能够让大家感觉到这是一个就是平静的思考下所采出的成果，这是我的总结啊，我师弟我觉得对不对？嗯嗯。那最近出的几本书真的是特别的好，
大实践也好，从老子传开始，那十几年前的了，大实践啊，尤其最近出的这个时间，时间之书，时间之书，对，这是这几年的一个自省之书，畅销书，还有儿童的这四本，就是跟成人时间之书相关的，给孩子的时间之书，这三本书，真的很好。另外，你像北大中文系毕业的嘛，文笔也非常好，文笔加上思想，它就不至于太差，当然也不至于太好。于老师时刻记得把您跟他拉到同一战线，必须的，必须，否则我这师兄的面子怎么放了？感谢于老师的介绍。那我们刚才也通过于老师的介绍，领略了那个，好像是思想上非常活跃，而且让大家非常仰慕的北大的时代。因为我刚看到评论区有很多的朋友说，八十年代的北大真的出了特别多的人才，对。然后呢，那今天晚上您带来这一套书啊，讲的是有自省之书，也有时间之书，写了24节气，是，对。看到这个书的名字的时候，我不由得有一种欣喜啊，因为在我们直播间里头给大家讲唐诗宋词啊，讲爱恨情仇，讲那些君王，讲那些老去的美人，讲了很多历史上大大小小的那些人。我们希望通过这些东西唤醒一种大家对于传统文化或者是老祖宗留下来智慧的一种热情。那24节气毫无疑问就是老祖宗留下来智慧之一了。您写这本书有一个什么样的渊源呢？我写这本书也没有什么渊源。刚才跟那个于老师讲过，我当时因为写了大时间之后，我觉得我对中国文化有一点发言权了。就是很多人可能面对中国文化觉得，哎呦，博大精深，源远流长，特别有那个高高在上的这种仰视感，觉得哎，我能说点什么吗？我们当年也是这样，都总觉得中国文化那么庞大哈，那么渊源，就是自己说重了说轻了，好像都觉得有不太一样。但是等我写完大时间之后，我觉得我有把握了，我觉得我可以把中国的24节气讲给大家听了啊，比如说。我们谈到那个24节气，都以为它跟我们没有关系，就像你说唐诗宋词一样，它是一个客观存在那儿一个东西。但是我了解了大时间之后，我才发现，其实24节气它跟我们每个人有关，它就在我们的身体里面。我们到了现在，我们觉得我们的免疫下降，这个其实就是24节气的体现。再过几天，到了那个冬至，我们互相提醒要。不要着急，要慢一点，要从容一点啊，这个不急不徐是吧？而且这个时候大家也要互相串串门，不要一个人在那儿猫冬啊。这个习惯在中国不是现在才开始流行，而是它流行了几千年。在这个大时间里面，我经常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大世界里面举了一个例子，就是说中国古人就是说在两三千年，就是说这个时候我们叫出入无极，就是说你出来和进去都不要太快，出入无极，极又是既是快的意思，也是代表病的意思，疾病的疾，对，是吧？出入无极。然后还有一个更好玩的，就是说朋来无咎，我们要经常串串门，朋友来了，但是这个朋在那个时候又被称为红包，又是伴手礼，所以你去看望朋友的时候去带个伴手礼。就没错，别人不会说你是行贿的，不是说你有什么不安好心给我送这个东西，是不是有什么想法，是吧？所以出入无极，蓬莱无咎，在中国它流行了几千年，到现在，哎，这些天大家可能又在体会这个节气来临的这种生活现象，所以这个节气它其实就在我们身边，没有脱离我们。对，我的感觉就是中国的节气跟人的性命其实是密切相关的，是，对吧？咱们今天下午谈的时候没有谈到性命这一说，我觉得中国人对性命这件事情其实是特别重视的。对，就是性命不只是你活着的意思，而是你活得怎么样顺畅，怎么样上下通气不咳嗽的这个概念。没错，没错。所以我想问宇辉一个问题啊，就你也是农村出身的，因为我们农村生的对24节气相对来说会比较敏感，对，所以我不知道你小时候从你从小长大的时候，你对24节气是什么感觉？就是哪个节气让你感觉到是比较的印象深刻的？感谢于老师问我这个问题。
对，来考察你是不是农村的。我确实之前我在读这个书的时候，我想到过很多我的童年回忆。嗯，特别小的时候，我爸就会让背这个“春雨惊春清谷天，春暖芒夏暑相连”。应该当然不只是农村的孩子，作为中国传统文化，我相信很多全国各地孩子们都会背。嗯，然后呢，背完之后，让我当然最惊喜的，耕种对于农民来说意味着，撒下了希望。嗯，然后收获意味着能够安然度过这个寒冬。嗯，所以。但其实收获的喜悦，你有时候可能跟天气相关，跟今年的勤劳相关，跟雨水相关。等待的过程才惊喜。所以播种的时刻往往比收获时刻要更惊喜，因为你知道好的结果要来，而且你就一直在为之等待，就像知道你要来了，我从今天就开始高兴一样。所以呢，就是大家一般情况就是清明或者是谷雨这两个节气，因为清明前后种瓜种豆，对吧？种瓜得瓜，种豆得豆。对。然后包括小时候我喜欢养蚕，清明前后桑叶就开始冒芽了。是，对对对。那时候就有嫩芽了，那时候就可以慢慢开始把那个蚕的籽就开始暖化了。哎，在陕西那边有养蚕的时候？哎，有。我小时候养那个蚕养了很多，最后拿那个蚕纱做的枕头。啊，真的？北京也有，北京那个二环内我都见过，二环内的那个楼房里面的居民在那个在外面采摘桑叶，在家里养蚕，都有。那个是养着玩的吧？对，就是养着玩，它不是像我们养蚕是为了生计啊。您养呢？你养蚕呢？我只是自己喜欢。那我们小时候是真养蚕，我们家前后全是桑树林。哦，我们也是卖那个养好了卖那个蚕茧。是不是桑树林给我带来的是两个最大的印象？第一个印象是桑葚，桑葚到桑葚那个成熟的时候，嘴都是就是小孩们整天都在里面吃，吃到最后，对。但是还有另外一个浪漫之地，我作为小孩到桑树林去割草，都不止一次的碰上过浪漫的事情。桑间蒲上，看来你是有体会的，是吧？对，是吧？对对对，这个在中国这个古书里都有这样的事，听不懂啊，这段彻底听不懂，听不懂，我也听不懂，我也头晕啊，说这玩意儿。桑间蒲水，靡靡之音，对，它桑树林有一个特点，就是说底下其实很干净，因为它桑树它草长叶，它上面桑叶长满以后，底下杂草不会重生，对对对，所以它土地其实显得很干净。第二是因为桑树林瞒天蔽野，这样的话它其实形成了一个很隐秘的质地，所以是农村青年男女有的时候谈恋爱就是跑到桑树林里去了。这块我不太熟啊，也回答不了。但是我在桑树林中间，我小时候去割草的时候还碰到过狐狸。因为小时候的生态比现在好，就看见狐狸。那我还真没见过你说的那种桑树林，我们桑树都没有。因为我们南方江南水乡，桑树种蚕丝是一个对，只要是有小土坡山岗的地方，都要。原来南方的那个地呢，就是一方面是水田，水田外面的就是小土坡小山岗，这小土坡小山岗呢，就是后来到了1972年的时候，中国发生了一次平整土地的运动，就全部被平掉了。是是。但在平掉之前，所有的小土坡、小山岗都是种桑树的地方，就漫无边际的桑树，平地家家户户养蚕。明白，对，所以桑田美池啊、叫做良田。美食桑族之属，这是我小时候鸡犬之声向往，老死不相往，这是我小时候。对，大家上学应该也都背过那块，都背过。刚才呢，于老师问一个问题，我相信也唤醒了屏幕前很多观众们的回忆。那这一套书呢，其实也是一种我们传统文化以及老祖宗智慧的体现。所以我刚听着听着记录了这一点。中国文化往往让我们显得博大精深，但是好像无从下手，有一些不近人情。我想讲一点，但是我确实不懂。那作为一个北大的学者，于老师不仅是文化的一个研究者，他通过自己的方式解读了，他同时也是个解读者，那解读完之后就是传播者，所以其实就把大的掰小了，把深的填浅了，这样让大家更好理解，更好传播，于是也就形成了这种中国传统文化的一种兴起哈。然后呢，第二个，大家发现24节气其实是中国人对于时间和生命维度的一种理解，把生命的广度加上了时间的这个维度，他就理解出了生活细碎的，就有了刻度了。人的生活一旦有了刻度的时候，就有了一种仪式，有了一种奔头，你会记得那个节气，你会记得那个特殊的日子，你会记得有特殊的吃食，或者是特殊的这个衣服服装都有啊。所以知事啊，知时知事，然后呢就能做到天人合一，在道法自然中其实完成了中华民族的生生不息。总结得很好。是这样，真的是这样。对，他这个就是像雨辉这种从农村出来的，对这种理解就没有太多的困难。因为就是农村的农事的
艰辛，嗯，和其实老百姓的欢乐和幸福是紧密相连的，嗯，而且他是在艰辛中间寻找到了一种洒脱的快乐，是，而这种快乐恰恰就是在你所写的二十四个机器中间，真的是能够体现出来。对对对，我们小时候每一个机器都有某种庆祝，要不就是某种食品，没错，对对，是吧？要不就是某种仪式，嗯，要不就是村民的某种聚会，对对对，啊，就是这种东西就是。现在在城市生活的空间中间是很难体会到的，对对对，包括有一个词就是很有意思，就是我们下午讲的，就是说我们从真往善之间的那种过渡，嗯，到了善这个层面，我们、嗯、我们现在很多人如果那个年轻的人不懂的话，容易把它那个逆反，把它当做一种道德说教，好像做一个善良的或者讲规矩的，比如说规矩这个词非常有意思，规矩现在可能在我们看来它是一个约束我们的，是一个道德说教的名词而已、嗯、但是规矩你仔细还原它的最初的这个用途，规和矩它是我们来测量世界的一个工具、啊、是吧、嗯、规包括我们那个讲二十四节气的话，我们要测量时间，我们就需要用规来测量啊、规它有一个词，就是说我们卦，我们现在用的挂历的挂是一个提手旁的挂，以前的挂历的挂是一个算卦的卦、嗯、算卦的卦那个词那个字，它不是说是我们是那个非理性的拍脑门了去预测这个世界的那个未来，预测这个时间的尽头的东西，而是说是一个非常理性的计算方式，比如说我讲这个龟字哈，龟字就是说在地上放一把尺子，这把尺子的那个长短，然后在地上再竖一根杆子，就是这根杆子每天的太阳的那个阴线的长短就在这个尺子上有体现，是吧？所以这个我们立竿见影，对，立竿见影。所以这个、嗯、这个土表两个土加起来就是个龟字，是吧？嗯、这个龟。是后来又演化成卦字，龟的龟那个是吧？对对对，龟表的龟，龟表的龟、嗯。后来它演化成卦字、嗯，后来又演化成挂历的挂。对、嗯，就是说，所以说我们说要把东西挂起来，挂在墙上。对，挂在墙上，其实是让你有一个坐标感，要你有一个时空的坐标。挂历其实是起这个作用，让你有一个时间的坐标，啊，那么。它后来又演化成那个龟和矩这两个那个测量的工具。来测量丈量大地的那个空间面积，是吧？就有矩，有规和矩加起来，就才可以测量它，是吧？这是一个科学的工具而已。但是后来我们发现，哎，其实用这个科学的工具来表述人做事做人应该有规矩，应该有原则，应该你做事做那个做人应该符合这个天道，符合这个时间的这个。跟他的信息要相呼应，就是中国人讲与时消息或与时俱进，都是这个道理。那就是这才是叫规矩人，嗯，是吧？我们说啊，现在人家也说啊，你懂不懂规矩，或者为什么不讲规矩？那个另外人就反驳说，哎，干嘛那么太正经，是吧？就好像就想任性一点，就想撒野一点，嗯嗯，他不知道这个任性和撒野，或者说你说的这个下午说的那个过度的情绪化，嗯，你不讲规矩，反而是违背了你的那种科学最原初的那一面，嗯，而二十四节气恰好是来自于规矩的产物而已，嗯，啊，包括我跟很多朋友都说过，二十四节气很多人不理解中国的文化，把那个太极阴阳觉得是一个非常。落后的糟粕式的东西，他就不理解中国人为什么画这样的一个太极图。嗯啊，实际上你按照那个测量，把一年的二十四个节气的那个太阳阴线放在一张平面图上，它其实就是一个 S 型的太极图。嗯啊，那这个其实就是一个规矩。那太极图它其实是一个规矩，并不是说是中国人凭空想象出来的那么一个 S 图案，嗯，而是一个非常符合，它体现了一个万事万物循环转换生生不息的这样的一个意境，实际上对对对对对，相当于把时间空间化，把时间时空的三维动画放在一个平面二维的空间里面，就是一个太极图。嗯，如果你展开成三维和四维的话，就是一年的时间的一个变化，就是二十四节气。对，
对，嗯，所以经过于老师的讲解，我们才能发现，其实很多中国传统文化里头啊，大家只是不了解，不知道其中的这个精髓和奥义。你听完之后，你发现把二十四节气，然后以太阳，您刚所说这个成一个 S 的形状，成一个八卦的形状，嗯，你突然会觉得充满了神奇，也充满了很多，好像是特别伟大的一种设计上的巧合一样。但实际上那是我们总结的规律啊。对对对对对啊！我觉得中国的哲学和对中国的这种对大自然的理解有一个特别好的一个特点，嗯，就是它要专门产生一种在变化中的规矩和变化中的不断的这个。就是啊，就是上升或者说是变化中不断的变得更加圆满的这样一个过程。是是，它这种不管是面对大自然，还是我们的个人的这种就是生活，还是对到最后应对到国家的这种运转上面，它就是刚才你说的，在规矩中间寻找灵活，在灵活中间寻找规范，在规范中间寻找可遵循的路径。对对对，这是我个人的一种感觉。对对对，所以你看，就是我们的这个二十四个节气。包括你易经中六十四卦和时间的对应，嗯，它就是现在你把它放到公历的，就是那个太阳历或者是西历的那个时间对到中间，对对，和我们的农历对到中间，它怎么拼，它最后那个时间刻度都是一样的，没错。比如说夏至、冬至那个日子，它就是永远就是那两天，嗯，咱们中国在五千年太早了，可能三千年前就已经意识到了这两个日子，它就是一个永远，它到那个日子就会出现。没错，就是你刚才说的立竿见影，对对对，它就是最长的那个阴线就是冬至，最短的就是夏至，这个是不变的，嗯，所以阳至阴至日嘛，对对对对对，所以就是我想问宇辉一个问题啊，嗯，从这种循环不息，就是循环不已，生生不息啊，在表面上的就是混乱中间，其实背后有内在的运营规律和规矩的这个生活中间，你个人就说你从农村出来到最后就是这个上大学，最后来到新东方工作，最后从西安跑到北京，到今天从艰苦奋斗六个月，在这个东方甄选也没有什么进展，到最后突然就火爆了，你从中间你悟出了这个人生生生不息的什么道理，以及就是我们人作为一个人在这个生存中间，在这个发展中间，在自我的这个就是完善中间，他应该采取的一种什么态度，你有什么感悟吗？我可能没有于老师想的那么的深那么的广啊，小时候在农村长大，确实这个如果是这个农时赶得不准，那你这一年白种，就是白忙活了。对对对，所以农时要准，然后才能衣食无忧。大家说我问你问题不地道，这充分说明了于老师对于我刚才听的是否认真在随堂考啊，随堂考。小时候就如果农时不准，那真的是就衣食有忧了啊，那没有办法嘛，对吧？然后呢，而且农村人就是你如果四体不勤五谷不分，你要被看不起的，你安身立命的门道你都不掌握好。是的，如果你是一个农民，你不知道什么时候耕种，你不知道什么时候收获，你不知道在什么样的日子种什么样的东西，在不知道什么样子日子去做什么样的农事，那你这个人一定就不专业。农活也可以做得很精细，你家的地锄得干干净净的，这个庄稼长得很好，施肥这些它都有对应的农时，所以体现了一个人朴素的勤奋和职业。那这个其实就影响了我呀，因为小时候我记得我爸扛着锄头带我去地里锄地的时候，那有时候你看这家人这地锄成这个样子，是这东一锄头西一锄头，草没锄干净，他庄稼长得肯定不好。还有你看这个人家的这种子一行播的都不整齐，不整齐那通风和阳光就不好。就是人们会把自己种的地像一个艺术家挂在墙上瞻仰自己的作品一般的，带有油然而强大的一种自豪感在里头。所以这其实对我第一个影响就是爱一行干一行，干一行爱一行，然后呢以此为生，精于此道。这个非常重要，你农民你把地能种好吧，对，你个老师能把课讲好吧，你个售货员你能把货讲清楚，对不对？对，你是一个工人，你就把你做的这个产品做精细。所以就是以此为生，精于此道，然后干一行爱一行，就是哪怕是种地也有智慧。那其实就是这个二十四节气或者是传统的这些我们的宇宙观、哲学观、时间观、生命观带来给我的一种启迪。你不能都别人家的种子都发芽了你才撒，你这一定今年收不成了，你一定收得晚了，你一定影响下一季了。然后第二个就是什么，就是万事要赶准，既不赶早也不赶晚。准很重要。你发现刚才于老师提问我这个问题里，就二十四节气比如说庄稼种子种得早了，
小麦，我们现在北方种冬小麦，你要是种的早的，小麦长得高了，冬天一阵雪太厚，小麦会冻死。对，会冻死，第二年它就无法唤醒了。你也不能种的太晚，种的太晚它又没破土，种子冻坏了，第二年发不了芽。嗯，北方的冬小麦是大概收完玉米之后，大概就我们所说的这个到了基本上都快结霜的时候啊。嗯，然后小麦大概长这么高，这时候它既不会被冻死，嗯，它也能保证来年的生命力，然后覆层衣上一层厚雪，越过寒冬，第二年春暖花开，然后就蓬勃生长。嗯，到五月遍地金黄就熟了。嗯，所以你看这个。第二还有一个就是要尊天时尊地利，然后才有了人和。嗯，所以我刚说的第一个感受就是农民种地他也是有学问的。嗯，你要干一行爱一行，你要经营之道以此为生，学问太大了啊，那是真的是，那学一辈子都学不完的。嗯，然后第二个就是得遵循自然规律，得遵循道法自然。那我刚才所说的这个天时地利之后才有人和，在种地里头是，那在商业里头其实也是。于老师当时跟我们讲了很多次，只不过当时我可能比笨，我不太理解，我觉得我一个老师为什么要去卖菜。但其实前两天听得越来越多之后，后来就理解，比如说做农业是一个利他也利己的事情。嗯，比如说做农业始终是一个让老百姓提升生活品质，它就是既符合了天时，嗯，而且在这个时候人民生活水平提高，然后快递啊、物流啊、平台科技的发展，它也有地利，嗯，人和是必然结果，对，早晚不一定，但是一定是结果是人和，嗯，所以这其实是我职业里头的我的这个第二个感受。然后第三个就是什么，第三个大家会发现二十四节气呢给了很多人对于生活对于世界理解的一种维度感，一种坐标感，一种坐标，对，你不会慌乱，嗯，你知道在什么时候做什么事情，嗯，节奏感很重要。对，操之过急呢，容易用力过度。嗯嗯。然后呢，如果说你太过迟缓呢，你又容易错失机会。嗯，不急不徐嘛。不急不徐，不急不徐。大师都有自己的。那你这个引出一个话题，如果你错过了这茬庄稼怎么办？那今年你就得饿肚子了，在农村，那真的就得饿肚子了。那现代人不会这样。想办法换一种庄稼，对对对。现在可能比如说你这个对，比如说庄稼种出来，你种个白菜，我举个例，种个生长期短的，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大家一起大学毕业，哎，那个好多同学都已经结婚生子，甚至买房了，等于他们是在这个领域里面已经收割了。嗯，那可能还有人还是单身，还没有收割。哎呀，他得错失了，这咋还人身攻击了？对对，哎呀，该怎么办？伤心了。所以你看，于老师在提醒我呢。啊，大家不要觉得说毕业了让你去找工作，让你买房，让你结婚，你按部就班，烦死了。我不要跟他们一样，那叫道法自然，那叫生活规律。嗯啊，你要在对的时间做对的事情。你像董宇辉这晃荡，对吧？现在直播间他有自己的二十四节气。对对对，哎，你有你自己的，对，你有你的忙碌。你现在还在芒种节呢，你看奥巴马当总统很年轻吧？对，是。你看特朗普当上就比较晚了啊，他有自己的时间呢，有自己的节奏。你要是错过了农时，你今年种不了小麦，你种一茬白菜也行，没错，对对，你种个土豆也行，对对对。但土豆一般是夏天种，小麦我们这是东北方是冬小麦，你种个白菜，基本上到了快冬天，你去东北卖白菜，把钱也挣回来啊，错位竞争了，错位竞争，对对对，不能混吃等死呀，不能躺平，是，我努力着呢，对，嗯。那我再想问一个问题，作为一个城市人，二十四节气就是你这本书，嗯，跟城市人有啥关系啊？现在我们管它芒种还是小满，我跟我无关系无关啊。对，对，这个其实是下午聊的没有展开的，就是我在这个少儿版的二十四节气书里面写到的，就是。当然那个成人版的二十四节气它也是跟我们城里人都有关系啊，就是告诉我们每一个城里人，就是或者说告诉现代人，每一个节气时间跟我们的人格成长有什么关联，有毛关系哈。比如说我们到了芒种，它对我们有什么要求，除了锻炼我们的体能以外，锻炼我们的体力以外啊，比如说那个霜抢的时候是最练我们的体力了，那个时候那个别说那个男同胞，就是在农村叫男，那是男劳动力，他是要去抢种抢收，抢收抢种，那真是大汗淋漓。当然那个时候你那个芒种天，你不去干体力活，你都会出一身汗。那所以干体力活再去出汗，那更是对自己的体力的一个考验。对，是吧？这是一个，同时呢，它其实也是要求你啊，因为那个时候大家会那个穿衣啊、吃饭都会随便起来，嗯，就不会那么讲究了
对以前的可能规矩，比如说那个，比如说男同胞他不会那个说光膀子，但是到芒种期间他光膀子他就无所谓了，没事，是吧？没事。但是这个时候呢，古人就说了一句话叫君子非礼勿礼，嗯啊，就是说那个，你在这个时候有时候那个。 那个男同胞和女同胞在一起，就忙着抢兽抢中的时候，就是人群很群集很杂乱的时候，容易出一些事情，甚至出一甚至有点暧昧的事情都会发生。但是这个时候就是说让你非礼勿礼，嗯嗯，不符合规矩、不符合礼仪的，就不要去干，是吧？这个其实是节气给予我们人的一个考验。第二个问题呢，就是我刚才说的，在少儿版新展开的这部分，就是说。 每一个月的两个节气，它都是对我们的身体感官的一个拓展和训练。我们的身体感官，严格的来讲，我们每天都在接受外界的信息，这些外界的信息是分别进入我们的身体和心灵世界，通过眼睛，这是视觉思维，通过我们的耳朵，这是听觉思维，通过我们的 舌头，这是味觉思维，通过我们的鼻子，这是嗅觉思维，还有通过我们的身体对外界的触感，这是一个触觉思维，以及最后通过我们的心理意识，这是一种意念思维，是吧？眼耳鼻舌身意，这个在24节气当中是有分别的体现，比如说我们下午讲的立春到雨水，它是拓展和训练我们的视觉，看我们的眼力有没有眼力劲儿。 没有眼力劲的人觉得这个时候世界还是灰蒙蒙的一片，有眼力劲的人就觉得这个时候已经是有绿意有春天来了，是吧？然后他就觉得有希望来了，有机会来了。说到这儿，我要问你一个问题，因为刚才说到眼耳鼻舌身意，后面一句是色相生味触法，对。我就想，就是如果一个人不在意自己的眼耳鼻舌身意，色相生味触法，那么还活着干什么？ 所以我这个方面就是我的一个矛盾，一方面我想放弃自己的感受，另外一方面我又想，我就觉得我的感官感受是我活下来的一个特别美好的一个方面，比如说你写24节气，饮食也好，劳作也好，劳作以后的庆丰收也好，诗人写这种春夏秋冬的美好的词语也好，刚才宇辉讲到的就是说在农村这种，就是看到小麦的成长， 看到一荣一荣的地，杂草白处以后的那种庄稼的欣欣向荣的那种美好的感觉也好，这种东西其实都是眼耳鼻舌身意，色相生味触法。对，那如果说没有这种东西，我真的四大皆空了，是吧？四大皆空，对，甚至是空，空即是，是吧？那我活着干嘛呢？那你作为一个半哲学家、半思想家，是吧？你认为这种东西？ 人怎么调和？一方面又不能太拘泥于自己的这种欲望和这种享受、管干的那种强力的刺激中间。一方面，其实我觉得人要放弃这一切，其实就什么都放弃了。那当然，那当然。就是那你觉得大家应该在这个方面，就是怎么样去，就是你这个，我觉得我读你这本书《二十四节气》的话，其实在这方面我是有感悟的。嗯嗯，对。那就是还是要那个男人还是要好色呀。 从色走向空，再从空走向色，它是一个双向的不断的那个平衡，然后去找到更高维度的。我觉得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体会到生命的意义，赋予你的意义。否则的话，如果你拒绝这个拒绝声色犬马，拒绝饮食男女的话，那你就是一个修行人了，是吧？修行跟这个世界没有关系，你自己修行好了，是吧？但是你的这个空， 你说你修行，你看到四大皆空，看到色即是空了，但是如果你色处理得很好，对，当然这个色我们解释一下，是指世界万物的意思，对，不是指那个狭义的色，对，是广义的，就是那我想问一下宇辉啊，你在空与色之间你是怎么处理的？听不懂。大家看，你们刚才在于老师的直播间里头自己于老师是非常有用的，于老师今天晚上这个火力全开，你是状态非常好，你就是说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不异空，空不异色，于老师说的有道理，今天晚上我听于老师的。其实我问的问题其实还是对你的问题。
因为我相信你读《时间之树》这本书啊，对对对，我跟他说这本书就是其实最应该讲的叫时间之美，嗯，时间中间包含了人类的一切，就我们今天我们这些人感受的时间和古人感受的时间不一样的，我觉得古人感受的时间可能更美，因为他们把时间跟大自然跟生命结合得更加密切，嗯，所以我想问你的问题其实比较简单，嗯，就是我们作为现代人就是在同样的时间维度中间，嗯，就是你作为一个就是那么匆忙的人，嗯，是吧，工作啊，直播突然来的这个名声，嗯，和你自己的给自己留的那种人生空间之间，嗯，就是实际上是在人生的丰富性和人生的过分的欲望之间，你怎么样把控自己作为你现在的这么一个状态，我觉得这个东西实际上暗合了于世伟老师的这个就是时间之书的背后的含义，嗯嗯，这是我的感觉，明白。嗯，于老师今天晚上的提问全部都非常的深刻，我那个 CPU 已经就是冒烟了啊，已经开始烧脑了。在说你情商好高，嗯，已经开始烧脑了。但是呢，于老师刚提到的说，我们体现了一种用时间的维度去理解生命的这个说法，这个说法我非常的认同。你的一生无论如何都会离开嘛，其实也就短短的几十年。嗯，但是大家会发现，有限的生命里，我们对于好像是无限的时间产生了一种刻度感。一种规划感，是让生命显得有节奏。嗯，当你有节奏的时候就不慌乱。嗯，我前天讲咱一个茶叶的时候，我说只要生活给我们方向，其实我们都从来走得很坚定。嗯，那其实这个24节气一样的，你把一年给我划成了多少个？对，24个节气之后，其实我就知道我在对的时间做对的事情。嗯，好雨知时节，当春乃发生啊。嗯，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所以说人生做什么事情。他应该是要有一个正确节奏感，多余的焦虑没用，自己着急上火，对吧？没错。然后呢，天机未到，你再努力也是没用的。对对对对，其实我到那个程度，我这么多年实际上是万物在自然环境下的自然成长。哎，对，没错。包括我在做战略管理以来，我觉得我身边很多人。每年都会预测啊，你还做过战略管理？对，那你战略管理那些公司不全倒闭了？做战略管理研究，不是那个只研究，对，只研究不实践，对对对。那个时候很有意思，就是说很多人都总是会那个有一个很时髦的现象，就是每年他会预测，哎呀，明年的经济环境怎么样？后年的经济环境怎么样？一想到明后年的经济环境很糟糕，他就觉得很悲观，人生一下就很悲观了。就是你说的，他已经错失掉了这一波之后，他又要错失。嗯嗯，他就没有说在正确的时间做正确的事情。嗯嗯，他一直把自己的生活当下的生活是建立在对未来的预期上面去了。嗯，他未来的预期不好，那么我当下我就不怎么，我的努力就会那个失格了，就会转向。嗯啊，所以我觉得就很多，包括很多年轻朋友都是这一点遭，就是没有好好利用好。对，我也要插句话，你刚才说到点子上，就是有些人为了对未来的预期过大而牺牲了当下的幸福生活。哦，对，比如说宇辉。哦，是吧？是吧？为了对未来预期一个超级完美的女朋友，他现在宁可不谈恋爱。对对。你觉得他亏还是不亏？太亏了。我都觉得亏，你都意识到亏了，你还不改正？我明天就开始谈了。哎，但是有个哲学家叫维特根斯坦，你们都知道，知道他一生，我听说过这个人的名字。大哲学家们都是终身未娶，对他没有娶，但是他最后说，请在我的墓碑上写上，这个人度过了美好的一生啊。没有，沙特尽管没娶，但是他跟波伏娃在一起一生，对，过得还挺幸福的。对对对对。那大家所熟悉的尼采也是一生未娶，是康德也是一生未娶。对对对对，不要向他们学习，不能学。对，应该向于老师学习，幸福不光娶了，还有幸福家庭。行行行，对，对，那些就是终生践行自己理论的哲学家，其实都是不太幸福的。行，对，要说一套做一套才幸福。最近有一个讨论在年轻人中特别火。做痛苦的苏格拉底还是做一只快乐的猪？其实于老师给的观点是做一个快乐的苏格拉底。对啊，对，这个我觉得两者都要哈，也思考，也不要不接地气。对，刚才我回答于老师那个问题啊，就是很多的年轻人把生命也化了节奏，因为这个社会不断的在教导年轻人，长者们不断的在提醒年轻人，我们都特别害怕自己蹉跎一生，导致一生碌碌无为，然后
空剩这个遗憾，对吧？嗯。所以我们也对自己的人生充满了规划，但是时间在变，环境在变，然后呢，总导致自己的人生好像一步踩空，步步踩空一样。嗯。有一种错愕、焦虑、迷茫的感觉。嗯。那去年五月时候的我，那就或者是去年这时候的我，于老师当时说开始卖菜，我痛苦的跟啥一样。哦。我在想，敢问路在何方啊？哦，你当时不理解哈。那真的，我当时伸手不见五指，我说敢问路在何方？哦。嗯。但是呢，我刚又回答了最终让我走出迷茫、走出痛苦、走出焦虑的，就是借着今天晚上我们这个时间的规划感，其实就是在对的时间做对的事情。嗯，但行好事，莫问前程。嗯，就是大家发现只问耕耘不问收获。哎，只问耕耘不问收获，因为收获你决定不了。嗯，所以多余的担忧是无意义的。嗯，就是宁可要错误的乐观，不要正确的悲观。嗯，对。于老师刚也提到这个观点，就是宁可要。这个错误的乐观，不要正确的悲观。嗯，还有呢，在对的时间做对的事情，即使错过了这个时间，嗯，然后呢，你就正常去做，它也能迎来下一轮转机。没错，人生几十年的，你今年错过了，家里有余粮，你熬到明年就行了呀。对对对对。所以不要给自己太大的精神压力，以至于最后彻底乱了节奏。嗯。二十四节气，如果说你今年晚了，那明年还有新的二十四节气，像人生一样，对，你会有不断个新的机遇、贵人、发展赛道，然后可能遇到困境，又开始新的贵人、新的机遇、新的赛道、新的发展。嗯，对吧？是。你不能说此地空余恨，那不行。对，刚才宇辉讲了半天，刚才那个你那个年轻人那个三四月份种植那句话在哪里？在前面的引言，你那儿有是吧？有。对，我。是啊，找不见啊！对对对，嗯，对，你给大家读一下，我觉得这个我来读吗？对，哦，这个话是算那个《时间之书》的一个金句哈，他们很多人说是金句，这个是有那个励志和安慰的作用。叫年轻人，你的职责是平整土地，而非焦虑时光。你做三四月的事，在八九月自有答案。啊，就这么一句。刚看到宇辉讲，嗯，这个是有异曲同工之妙。哎，它充满了一种命中注定的哲理感。对，嗯。让人踏实安心啊！对对，但是宇辉现在在做八九月的事情，他不在乎三四月的这个事情。这个怎么样纠正他一下？于老师今晚是，我该是要清理门户呀，该耕耘还是要耕耘？耕着呢，这不是这拉磨着呢，拉着呢啊啊！昨晚也拉了，今晚也拉了。是是，对，其实是这样的，就是我个人认为，就是对于未来的筹划和期待。和今天你把一天过充实过美好其实是不矛盾的。嗯，我问宇辉这个观点我就不知道，因为你现在这个年龄刚好是对未来有非常好的期待，嗯，对现实也有一种筹划的过程。嗯，我觉得怎么样让年轻人把未来的规划，因为你现在相对就是因为突然火爆了嘛，就是要稍微轻松一点可能，但是毕竟大量的年轻人有成就感了，已经有成就了，不轻松了，还在就是默默无闻的自我奋斗。嗯，这种就是说为了未来牺牲现在，为了现在牺牲未来，我觉得对于人来说都是不可取的，都残忍。对，对，它都是某种就是实际上就是就像这个于老师书中写的一样，二十四节气的春夏春种秋收，对，它都是有季节性的。嗯，你现在做的一个动作本身是为了未来，但是这个动作本身其实也可以给你带来快乐。嗯，其实我最那个这个感受最深的就是像芒种那个时候，就是双抢，双抢，双抢，就是把麦子收下来，把稻子种下去，就那么几天一个礼拜，没日没夜的干，早上两点钟就起来去下地，到晚上这个十点钟才能回家，中间就睡三四个小时，就又重新去干，因为你不抢的话，这个庄稼就不行，那很辛苦啊，累得半死不活。对，这个插秧插到这个睡在那个田埂上爬不起来。嗯，但是呢，回过头来那一段时间，比如说老百姓双抢完了以后，最后就是宰羊，对对对，是吧？杀鸡，杀鸡，全程了一起，哎，就是你说的有仪式性的一起玩，对对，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就是特别朴素的，嗯，中国的老百姓把现实的辛苦转化成快乐，同时又为未来播种的这样的一个寓意，没错，对对对，我觉得做人其实，嗯，也是一样的，对，就是说你今天做的这个事情，本身它其实暗含了某种。对，愉悦的人生，对对对，尽管辛苦，但是依然有愉悦。对，就像我们就是宇辉原来提到这句话，就是一个人艰辛不可怕，可怕的是你对不起自己所付出的艰辛。是是是是，对。那么
面向未来的就是所谓的只顾耕耘不顾收获，到秋天的收获，对这么一个概念。我觉得年轻人要把这个掌握好了，我觉得未来的生命它一定是一个不断丰富的过程。对对对，比如说雨辉，大家这么喜欢他，其实他是在自己获取知识的过程中间，本身他是充满了一种自我的丰富和享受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否则他不可能去，好之者不如乐之者，对，他不可能学而时习之不亦乐乎，他不可能出现这种情况。对，你们俩人说了，那个对农村的生活这么了解，其实节气生活、节气时间中有一个重要的词汇，叫吃苦耐劳。吃苦耐劳，一般人现在城里人把它当作贬义。但是农民认为它不是个贬义，农民认为它是个褒义，它是对我们的身体状态和生命状态最大的一个褒奖。就是说你真正的，就是说你说经过双抢的那种身体，你累得趴在田埂上都能睡着的那个身体，等他一旦再醒来的时候，他好像是重生一样，实际上又像真像冲了，当时没这个感觉，对，冲电一样，当时觉得就要死了，对，累瘫了，对。但是这个吃了苦，你的那个身体更来耐劳了，吃苦耐劳，它有这个意思。也就是说，你经历的多，经历的磨砺越多，你面对重大考验，你反而能经受得住。这个其实是也是一个节气文化给予我们的。还有一个，刚才有人说这个命中注定，你们俩哪个人说的特别好，命中注定它跟节气时间确实有非常好的联系。就是我写这个时间之书，还有写这个给孩子的时间之书，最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说让读者读到，让大读者和小读者都要看到这个24节气跟自己的身体状态、生命状态是息息相关的。我们很多人都以为我们，那个父母把我们生到这个世界上是一个偶然事件，然后我们投胎投到这个世界上来，好像是就是一个太偶然的事。难道不是偶然吗？你觉得你的出生是必然的吗？刚才已经你们不是说的命中注定吗？于老师又要聊这块儿啊？不是命中注定吗？好，我们来谈这个问题。正是因为有人告诉我们这是个偶然的，现在玉师兄也说这是个偶然事件，所以导致我们很多人说，哎呀，生活在二十世纪以来，大家都是一个拜物教，就是一个唯物主义盛行的一个生活方式，所以大家以为我们的生活是一场投机。我们的生活就是一张赌博，我们的生命状态也是一个投机和赌博。那么我们有时候说，哦，我们就这个自己100斤的身体或者100年的生命，我们就拿把它超级取用、超级榨取，榨取了再3-5年就那个挣个1亿，就赶紧享受花了算了，是吧？这个是一个投机的一个心理造成的，他不知道自己跟这个世界、跟这个时间和空间有必然的联系。所以他才会有这种投机赌博心理。如果他知道自己跟时间和空间有必然的联系的话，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是生活在21世纪的中国，是吧？这是一个时间感，又是一个空间感。啊，我们生活在21世纪的中国，就不是活在300年前的中国，是吧？所以我们是这么一个中国人。你确定是生活在21世纪吗？对，这个是需要我们对时间再进行梳理。那么如果没有的话，如果我们觉得，哎，我们跟鸦片战争之前的中国人没什么区别，那我们应该争取一个好的结果，让我们活得跟他们不一样，那就是才是一个当下中国人的一个状态。但是我觉得24节气对于我来讲，就是我作为一个作者，这2本书的作者，我相信我给读者最重要的一个答案，就是让每个人知道自己跟时间是有联系的。你能不能找到这个联系？如果你找不着，你可能说，哦，时间跟我没有关系啊，现在发生的事情，无论是中国的事情，还是全球化的事儿，还是世界杯的事儿，跟我没有关系。啊，如果你觉得这个时间跟你有联系的话，你可能觉得这些事件、发生事件都跟自己有联系。那么你的生命状态可能就有一些路标、有些坐标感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我给大读者和小读者要希望他们能够唤醒他们内在的这种生命时间。这是我的一个感受吧。明白。那雨辉刚才那个问题你还没回答，就是在现在和未来之间你做一个怎样的平衡和选择？
既要抬头看月亮，也要低头捡六便士。对，你一低头下面都是烂苹果，你才六便士。我觉得于老师这个，因为于老师昨天跟我聊过一次天啊，所以于老师呢在提醒我很多要该做的事情。嗯，比如说在我这个阶段，可能我是容易，飘飘然不知所以的。嗯，比如我是容易这个迷失自己的。但是呢，比如第一个，持续的学习会让你不断的走上人生的下一个阶段。嗯，认知眼界宽了。对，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啊。嗯，你要先上一层楼才能看到千里目嘛，登高才望远啊。所以这是第一个，就是我对于自己人生未来的规划啊，要通过不断的持续的学习和实践来提升认知。嗯，看得多了才想得多，看见才想到嘛。嗯，然后第二个呢，就是于老师今天也有带有一些，这都不是催婚的，这都逼婚呢，这比我妈那都着急，这恨不得今天晚上当场那个指印决定了都，随便选一个先定了。对，改天不行你再后悔那种感觉。所以于老师也是真的作为一个长辈在替我操心。啊，然后于老师刚才那一番发挥完之后呢，评论区的朋友们非常的兴奋，嗯，大家说就照今天晚上这个节奏让于老师多来几次。对，啊，这个董宇辉就有压力了，省得每天待在北京，我妈老家也催不上。嗯，所以就是该谈还是要谈。嗯，对吧？我让于老师帮你找一个更加有学问的女性，让你难受难受。啊，也行。不会吧？每天考我是吧？你遇到学问是这样吗？你是不是？我得听于老师安排。哦，好啊好啊。他说的肯定是有道理的。嗯，不，那个我觉得这也是一个时空的一个互补嘛。对，就是说如果你陕西人，你可能在陕西找不着，你可以去别的地方找啊。这个也是一个，我觉得这个结婚生子，它对我们中国人来讲，它其实也是一道一道的关。你可能过了这个关，你的感受状态又不一样啊。就像你刚才讲的，可能又往前伸了，又升维了一下。嗯，这个没用，他在小时候在村庄里有青梅竹马，所以他怎么看外面的人都不行。哦，他的眼光就局限在那个小村庄了。嗯，啊，于老师刚才说这个话的时候还有一个隐藏的意思啊，就是我刚不是说到了这个只问耕耘不问收获吗？嗯，于老师说那你这个都不耕耘啥时候收获，你现在不谈啥时候能结婚，对吧？你一张嘴就是以后结婚，你都没谈，你从哪结，跟谁结，他天天掉个媳妇吗？连再掉俩孩子，对吧？那没有结果呀。所以于老师是催我赶快抓紧时间。对，他或者他在催你说让你要去试一下。对，你不试怎么行，咱们知道了，你先试错呀。对对对，恰好就回到这个问题了，别传闻了，做就是一个人怎么样把自己的生命跟时间之美，就是这种二十四节气，就是因为我觉得时间中间，就是当然还可以加上空间，嗯，包含的这种内涵太丰富了，嗯，而我们现在把时间当做一个催命鬼，嗯，我觉得这个肯定是有问题的，是吧？是是是，那就是我两个问题，一个是问宇辉的，就是说现在时间在你心目中间，它是一个美的东西，还是一个超级让你焦虑的东西？第二个问你，就是说现在年轻人对待自己生命中的时间，因为本质上来说，每个人时间大同小异，都差不多，嗯，如果在正常生存的前提之下，比如说活到80岁、100岁，反正大家拥有的时间。是吧？而且人的生命质量也不是以时间的长短来决定的，是吧？那你觉得一个人年轻人怎么样对待自己所面临的时间？两个问题，一个是宇辉的，一个是你的。好，这个于老师聊这一次，估计于老师以后再也不来了。对，这受不了呀，受不了！一个人问俩，还问的。对，这个连爬带滚的啊。嗯。刚问我的关于时间的问题啊，就前两年不是有句话吗？就当时间的朋友。朋友是善意的提醒你，但是他不是催促你，你得知道做该做的事情，但是不要有过度的焦虑，因为心急则乱嘛，乱了没有节奏没有平衡了，你就必然不会有好的结果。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要有一定的规划和节奏，二十四节气本质上就是我们对生命刻度的理解嘛，对吧？不能往啥时候拖呀，所以我第二个理解就是要有一定的节奏。我的答案就是参照系多一点，不要有一种参照。比如说，那个结婚生子是一个很重要的参照，但是可能还有别的时间参照。就像那个宇辉老师刚才一讲那个没结婚的哲学家，他如数家珍，哎，这个也构成他的一个参照系，对吧？牛顿有的时候会不如歧途的，对对对，莱布尼斯啊，对对对，那就是说，在宇辉老师的心中，他已经有几种坐标系，一方面是那个于老师你要求的那种
参照系，还有一个哎，那么多大哲学家又给他树立一个参照系，没法抗衡，对，没法抗衡。像我这种俗人，但是架不住看不上，不架不住我们在身边都在围绕，我们用我们的参照系又在影响他，没完没了啊！关键是拉扯他，这样让他有这种生活的张力，哎，他可能更有意思了。对，对。那你的生活。对时间理解那么深刻，我觉得你好像也没有参照这个时间之美来生活。我的时间之美它可能这个时间之所以美，它是需要时间沉淀的。当然我不知道哈，就是年轻时的那个时间它也有它的美好，比如说它可能非常的单纯哈，那种单纯纯净的美，那是一种。还有一种就是我们这些进入老年状态的这种时间啊，可能有岁月的沉淀，是吧？就像我们下午讲的，就是说有这种，有那个对前面时间的一个包含和那个一个兼容。但是最怕的是，我们到了我们这个年龄，到了有很多人到了进入了那个老年状态之后，哎，他反而是那个你别把自己说那么老好不好？不，你进入啥老年状态？已经是老年状态，你是骂我吗？没有，我们俩都差不多吧，我们俩是你把我说的太年轻了吧？六零后，作为这样的人，我觉得我们进入这么一个状态之后，我们不能说我们还来老来卖俏。对吧？可能这个为什么不要了？老来卖俏是一种，是可能是一种方式，但是我觉得有很多中国人可能到了老头的状态，他可能还像个孩子，就是我们下午讲的是一个巨婴状态，是一个那个孩的状态。巨婴状态是一个状态，但是老人活开了，像潇洒了是另外一个状态。对，那我知道了。一种是开悟，比如说我每次去看那些老头老太太穿红戴绿的跳广场舞，那你说的是返老还童，对是吧？我其实感觉到的是一种生命之美。一种简单之美，对，因为他们劳累了一辈子，很多老人返璞归真吧，那是好不容易子女都工作了或者上学了，最后终于就是可以释放一下自己，对对对，是吧？我看他们在广场上扭着身子的，有的时候我还会故意去参与一下，对，尽管显得很不协调。对，大家以后遇见广场舞就仔细看一看。但是我的感觉，因为有人说，哎，这帮老太太好，老头老太太好俗气是吧？你们的秧歌这个，但是我感觉到了，就是说中国人民。的这种朴素的天人合一的概念，哎，你的这个观点跟那个许卓云先生的观点一样，他也对广场舞啊这些东西他是很赞同的。对，所以我就想，如果我老了，当然我现在还不承认自己老，我要能加入那个广场舞，能够跟他们一样无忧无虑的跳舞，我觉得我会特幸福。是，当然我个人感觉到我做不到，恰恰是因为我觉得我做不到，就是。我在跳的时候还会在想着生命消失啦，什么时间浪费啦，我觉得这就是我不通透的地方。对，其实就是我们中国人的生命状态里面缺狂欢精神嘛，因为没有狂欢的这种气息，所以我们被压抑的，可能你说很多人压抑到老，终于才开始释放这个东西。这就我们是集体的日神精神，没有酒神精神。对，太活得太理性了，是吧？对，缺乏感性了。是，那所以你更应该结婚嘛。又回来了，跟尼采学的嘛，学到之后终身未婚嘛。尼采是什么精神？酒神精神啊。对，刚才于老师问了于老师啊，然后问于老师，你这个时间观念，然后于老师回答于老师，我这个时间之美需要时间来体现呀，对吧？翻译成一个普通话就是大家理解，我不吃饱怎么减肥？你催啥催？你别催我啊，还小，年龄还小，对，还没沉淀出来呢。是你有什么问题要问于老师？我基本上这个今天晚上已经没有还手之力了。本来刚才想的问题呢，现在让于老师彻底打乱。但是现在乱的不只是我一个人，我相信于老师你也疲于应对。风中凌乱，风中凌乱。今天晚上呢，我们刚才聊了很多关于这个书的地方，然后右下角大家把这个书拍一下。我今天晚上虽然是很短暂一小时左右的访谈，但是我觉得给我很多的启发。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啊，刚才这块的第一面，导演给个敬请函。第一面，刚才我们提到了这个，其实二十四节气的本质是中国文化关于时间维度、时间理解、时间概念的一种体现，对吧？那当然，其实还有其他的啊。从一个研究者到一个解读者，最后成为一个传播者。今天带来这套书，就是北大文学系于老师他的作品，《知人知事才能天人合一》，像农史、
就是如此。然后也只有遵从道法自然，我们才能生生不息。这个其实背后是民族智慧啊，是大家的这个传统文化应该去沿袭，应该去遵守，然后甚至去解读和传播啊。如果你学有余力的话。然后第三个呢，就是二十四节气，在于老师的这本书里头，他的观点就是用一种时间的刻度理解了生命的广度。你看，人知道在什么间干什么事情吗？对吧？嗯。和文化的深度，你看，我们就是用二十四节气来理解农事，理解人生啊。嗯。然后呢，第四个刚才提到的规矩这个词，提到了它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表达，叫做时间坐标。然后刚才呢，我们的于老师提到了这个时间坐标的背后，其实人在变化中追寻规律，嗯啊，就在动荡的时间里头寻找一种内心的平和感嘛，嗯，就是我在焦虑的时代里活得不焦虑，嗯，对，我在江湖中活得不那么世故，这是不是一种超脱？就是一种超脱，嗯，所以时间其实给人超脱感，体现了中国人的宇宙观和生命观，你看，啊，很深刻的，嗯，然后再接下来呢，刚才又于老师问到了我说我是农村出生的一个孩子的生活经历，然后关于二十四节气给我带来的一个感受。我刚刚说到了一个农民看着自己修剪整齐的这个除得很干净的这个农田，他就像一个画家看着自己画的一个画挂在墙上一般的职业自豪感，就是以此为生，精于此道，然后呢干一行爱一行。其实如果怀着这种投入的状态去做任何一个行业，你哪怕不优秀你都不会平庸，对吧？然后再接下来就是要尊重规律，要尊重农时，而且像这个农业耕种里头也往往要利他利己，对吧？所以通过利他来利己，然后通过贡献来索取，这是新东方说了很多年，也是于老师一直在倡导一种文化。那种地还有一个重要，就是不误天时，不违地利，嗯，该种的就种，该收的就收，然后呢该浇水就浇水，该平地就平地啊，小山坡上你就种桑树，平地你就种水稻，啊，不违，不误天时，不违地利啊，方有人和，这是必然结果啊，前面是因，后面是果啊，你的报应就是我啊，就是那个意思。然后第三个就是这个二十四节气是一种朴素的生命观啊，它是一种从容的节奏感，在正确的时间啊做正确的事情。大家背那个杜甫写的诗啊，叫好雨知时节，当春乃发生，嗯，所以有的时候你发现好的事情没有发生呢，还有一个原因可能是时间没到啊，天机一到一定会发生的，所以对的时间做对的事情。然后最后一个就是只问耕耘不问收获，因为这是命中注定的果，你只要撒下当时的因就行。嗯，所以于老师刚才说这句话我非常的喜欢，说我与时间的联系，其实说给每一个人的，我与时间的联系给人提供了一种宿命般的踏实。嗯，就我不迷茫了，我不焦虑了，我不每天痛苦了，对吧？不失眠了，折腾啥呢？就是你给自己的生命以时间的刻度就行了。嗯嗯，活通透了。对，相信自己跟时间是有必然的联系，嗯，这个要找到这个联系，我就你就踏实了。天选之子，龙的传人，对对对对，是天选之子。我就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啊，就是你一个人，如果说不急不慢的慢慢的走路，嗯，比你就是没事就开着这狂飙，其实更容易达到你的目标。嗯，不怕慢，就怕犯错嘛。对对对。所以于老师说东方，做东方甄选的时候，他说这个五个亿啊，亏五年，亏五年，也没说让我亏啊，也没说东方小松亏啊，搞不好最后我们都换了。所以他们就在拼命的亏啊。对呀，你不亏，你不亏以后就让别人亏了，所以你一亏啊。然后呢，他说的静水深流，其实慢做嘛。嗯，我们就一直记着八个字。对，咱们最后让于老师介绍一下他这三本书吧。好，我觉得他这个。他今天是来卖书的，他要不回去媳妇不让他上床。右下角大家建议给孩子们都拍一套，这个书我看过了，确实时间之书。时间之书，这是我写的中国二十四节气的那个一本书，这本书是非常有意思。这本书下印厂的那天，中国的二十四节气申遗成功，就是申报世界非物质文化遗产成功。这样的话，中国的二十四节气举世皆知。到现在为止，中国的二十四节气已经成了大家比较熟悉的一种文化现象。我这本书呢也被称为了解中国二十四节气的国民读本啊，当然这是读者的厚爱给我这本书的一个定位啊。我也觉得大家可以从我这本书里面读到这个我们中国传统文化的很多东西，比如说刚才于老师讲的这种天人合一，天人相应相呼应啊，这个天其实就是时间和空间，人就是我们自己，这种天人呼应是从这个角度来理解。然后这个我给孩子写的儿童版的二十四节气，这是我给孩子讲的这个时间之书。这本时间之书里面有我这些年对
二十四节气的一个最新的研究成果，就刚才讲过的，就是它对我们的眼耳鼻舌身意这种生命感官体系的一个拓展啊、在这个书里面有。还有这本书呢是特别便于那个亲子阅读，老师和学生一起来共读的一本书。因为这本书是不是那个宣讲式的讲，而是通过文学叙述，通过故事，通过109场这个情境对话来讲述的这个二十四节气。所以这本书我觉得是给有孩子的这个家庭的一个特别好的一个伴手礼啊、是这么一本一套书。嗯，这个今天这本书还没介绍，自省之书好像已经卖没了，已经没有了。哦，自省之书，但是值得介绍一下啊、这个自省之书是我那个读中国的那个先秦的典籍的一个读书的一个笔记吧。那个玉老师把它定位了解中国原点的一个入门的一个导读手册，我觉得这个定位也非常准。它其实也是反映出100多年来中国知识分子几代知识分子对中国典籍的一个态度，到了我们这一代人身上，我们是怎么去阅读原典，怎么让原典活起来。我觉得通过这样的书，我们可能会觉得中国的经典它不是一个不是一个文言文状态的死的一个东西，而是一个跟我们当下生活还是跟我们的生命状态密切相关的一本书。这本书也希望能够成为大家的一个参考手册吧。好，这个于世正老师这写书还是蛮认真的，而且呢他挺关注到了普通读者读的时候是否能读懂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所以第四是写这个中国古代的原典著作的介绍，包括老子、庄子、孔子、孟子、墨子等，他都是就是凡是引用的这些先哲的这个语言，他都会做翻译性的这个讲解，让大家读起来可读性更强。而且因为他是中西文化经典比较通，他原来在大学的时候读了很多的西方经典，做了很多笔记，后来又开始进入中国经典，又做了很多笔记。所以他写书的时候有一个特点，就是把他横向的能把中西方从古到今的思想家对于在这个方面，在某一个观点方面的这个陈述，能够横向的对照起来来进行陈述，给大家有一个眼界不断的开阔的这样的一个感觉。所以我觉得这是于世成老师，我北大师弟啊，就是这个我的老，就是不管怎样，尽管他学问比我高，但是我就是你的师兄，两个人都姓于，然后考上了北大。我终于理解我当年为啥没考上北大了。所以呢，这个有机会读一读这个于老师的书，还是比较有用的。那下面于辉，你做个总结发言。感谢今天晚上于老师来到东方甄选的直播间。给孩子的这一套书呢，我觉得让孩子通过二十四节气，通过我们朗朗上口的那个口诀，去了解中国人对于农时啊、对于我们刚所说的天时地利，对于生生不息的生命中的一种规划感，一种节奏感啊、这是一个好的事情。因为关注所以产生兴趣，因为研究所以成为专家。那我相信于老师当年如果不是偶然的兴趣，他也不可能对此有如此博大的研究。然后这个时间之书呢，送给屏幕前的每一个成年人。苹果9月底其实就可以摘了，但是如果你一直挂到树上，挂到起霜冻的时候，它果子就更甜，就是多的那一个月的挂果时间让苹果堆积了糖分。十几岁毛躁的青年的孩子男孩，你看到他当年高中时代的董宇辉，你觉得他毛躁的简直满眼都是缺点。但是等他经历一些事实，有了一些沧桑之后，你会发现这个人开始有一种柔和的光，就开始温润起来了，就开始内敛起来了，就开始深刻起来了。所以时间不仅给了水果甜，那我卖农产品的对吧，时间也给了一个人的这种美和智慧。所以当时间的朋友，做时间的朋友这句话其实不是白说的，就是你得给自己耐心，让自己去成长，而不是空有的焦虑。刚才我们关于时间从中国传统文化，从二十四节气给大家讲了很多不同的延伸，但是如果今天晚上只带走一句话的话，就是希望大家能够从容不迫，有自己节奏的成长和生活，不要陷入巨大的虚无或者是巨大的焦虑中。焦虑，好。对，所以这儿我最后一句话就是，我们这儿不少家长嘛，就是给孩子足够的成长的时间，以欣赏他们的态度让他们成长。对，当冬天满园荒芜的时候，其实你难以想象的是，每一个枝头实际上在春天
我的夏天都会开出美丽的花朵。对，嗯，不要担心自家苹果收得晚，嗯，因为你家的苹果要比他家更甜。嗯，就是这个意思。那今天就这样了，你的书也卖完了，我们有一个规矩，卖完书下去。好，谢谢，感谢于老师，谢谢，空手走，今天空手走，只要是于老师的朋友，我们都谢谢，总是要带一些礼物。好，第一个是我们自营的一些茶，红茶，对对对，我们送给老师过来，对对，这个茶叶，反正也卖不出去，所以就给你了，谢谢。啊，于老师说卖不出去，明天下架，明不许卖了，之前的退货啊，这是我们自己。现在我每天都喝这个东方甄选的红茶。哦，好的，好的，写的是高山流水，你们都来自于北大，然后都对这个文学，对传统文化有很深的研究，就像高山流水遇到的知音一样。对，好。然后呢，这个里头一共有四种红茶，我展开给您看一下。它分别有这个金骏眉红茶、祁门红茶、金丝滇红茶和金牡丹红茶，不同的产地，不同的风味儿。哦，然后我们因为可能我们晚辈不才啊，但是我们还想让一个产品具有这种文化的寓意，所以你看在这是设计了一些语言，比如说黄山万卷皆揉碎，祁红一品群芳醉，我还押了韵。哇，你看这个揉碎了，茶碎嘛，然后群芳醉，好像这个花香之间茶香最浓。嗯，然后再接下来说浩然山川灵气配，这个黄山之间的云气嘛。嗯，然后呢，红茶新贵天纯味。嗯，红茶嘛，厚嘛，温润嘛，对，就是这种感觉。嗯，然后接下来你看这个这个对，金丝滇红茶，因为它是云南嘛，所以叫澜沧奔腾山雾绕，金丝滇红。高香鸟，袅袅香气，袅袅香气。对，然后再下来这个金牡丹，叫做闽，因为这是福建嘛，闽西青瑶金牡丹，蜜桃果香，舌尖散，就是它的茶香。我们可以让于老师回去再进一步的修改一下，修改一下，这里面的平仄关系有点不对，好像啊，对。啊，平平仄仄，平平仄有点不对，有点傲。我至少我直接感觉是，你回去帮我改，不改的话你不要喝这个茶啊。那我回去好好品一品，好好品。于老师说了，不改的话就得退回来啊，哪有送出去还退回来的？但在这儿就有。谢谢。还有这个大兴安岭的野生蓝莓，因为您平常这个写书，这个特别适合你眼睛，大量的眼，这个对眼睛有好处。嗯，对，这个对你胃寒有好处。好，谢谢。对眼睛好。好，他们已经了解了你的身体状况，送的都是对你的身体有好处的东西。哇，谢谢。谢谢东方甄选，只要是来的朋友都不能空手走。好，谢谢，希望您之后多来。今天晚上是于老师为难的你，跟我没有关系，但我没有为难，我今天主要是来为难宇辉的，我是借助你来为难宇辉。太好了，于老师一直苦于找不到机会。对，谢谢，行，好吧，各位网友再见，再见，好，各位网友再见，嗯。啊，还有一个每日坚果，对，这个一天一包可以吃一个月。对，这是磨牙的，知道你牙齿不好，我知道。为了加速你牙齿的不好，完了你都。这一箱里头是有坚果和那个果干，那一箱是纯坚果，这个更贵一些。哇，谢谢。两箱吃两个月了，够了，一个就行了，一个就行了。拿两个，都给我，我不是我们一出门就会收回来的。好，就是这儿拍个照，这一套用了，就是拍个照啊。好，谢谢老师，辛苦啊。刚才所说的这一段呢，如果大家想要的话可以截个图来，导演给个近景，准备来，准备321截图，大家一般直播间都是321上链接，我们这是321截图啊。来，再准备这边，导演谢谢杨过了啊，于老师现在见面打招呼都是杨过了。我觉得我最幸福的就是你们都阳了，我先控制杨康了，你还没有？没有啊，你可能只是无症状。我觉得我不是人，感觉是啊，你可能是对，确实对于神仙没有什么作用啊。这个也结完了是吧？好，感谢大家啊，我这个发挥时间到此结束，我们欢迎天泉。吃个猕猴桃，好，有猕猴桃啊，右下角，大家需要自己去拍。拜拜。啊，对，速度交班，现在都是。